是这样的，我家布丁非常手欠，总是喜欢玩球。于是上次我把球粘在桌子上，整治了他手欠的毛病。没想到他气急败坏，开始对我打击报复。我真服了你了，给你换成不会响的球总行了吧？凌晨2点，王不点，你有完没完？这么晚了还在逃，让我看看你藏啥了。王不点，你看沙发底下这么脏，你还在这玩？万一感染了寄生虫传染给我怎么办？赶紧来吃我给你买的法国维克米普罗猫咪内服驱虫药，可以有效去除体内的蛔虫、钩虫、绦虫，还包括鸡肝风味涂层。像我们家的情况，3个月吃一次就可以了。都怪我太惯着你了，这些球都给你没收了，看你怎么玩。哎，又在玩球，这球也没收。